你这个之前商场上遭受打击的时候，家里是什么态度？我的人生态度是这样子，我的老婆，她只要管好家里，我们有任务的，可能我有点大男人主义吧。那我每一次的倒掉了之后，基本上我都不服输的，在三个月左右的时间深思熟虑，哪怕要迈出那一步之前，我全世界的呢，他最后一个，我告诉他，他只有一句话问我，就是你干了这个事情，假如失败了，你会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就这一句话啊，他你想好了就干就行了，不要犯法就 OK。看出来对他还是蛮支持的，很支持啊。妻子知道你来非你莫属找工作吗？讲过的。最后也是这句话吗？你要是求职失败了，你想过怎么办吗？你要想过了，你就去吧。那我来求职啊，风险应该没有那么大。对于他来说，他反而更高兴一点。对于女人来说，他反而更高兴一点。这个嫂子知道你今天来找工作，给你准备了一份礼物。那不知道，不知道，不知道啊，不知道，不知道。来，我们一起来看大屏幕。都说男人的胸怀是委屈撑大的，我觉得我老公就是这样一个人。在工作上，他是一个对工作有担当的人，做事情从来不会气馁。而在生活上，不管外面有多困难多不容易，从来都不会在我面前埋怨，而我也不曾为他分担过。今天有机会说出来，我想大声对我老公说，没有人一直顺利，愿你更加强大，然后有一天你可以笑着讲述那些曾经让你哭的瞬间，成为一个简单有力量的人。简单有力量的人，很感动哈。他要哭了。我没有想过我老婆能讲这样的话，非常感谢老婆。赵小青，感谢你在家里辛苦了。我一直是很大男人的主义，心里想，你把家养好就 OK 了，我在外面是我的责任，男人的责任。但是他用这么温含内涵的话告诉我，他在家里，我让我感受了他也真的很辛苦。多好啊，有一个爱你的人，有一个幸福的家，有一班相信你的好朋友好兄弟，你还来找什么工作呀？破败了总要重启，不相信了我这个人。所以说我人生当中干了四次，虽然是起起伏伏，但是我每一次都是成功。在事业上来说，可能在资金上方面出问题，那我每一次的成功，而且我可以在这上面吹下牛。我自己指点过很多的这种小买卖啊什么样的啊，没有一个人因为我的指点没有成功的。是吗？是的，小小的嘛。